8月7日也是立秋，谭松韵在社交平台上晒出了一组海边大片美照，清了一波库存，晒了晒美美的自己。谭松韵发文写道：“清个海边存货啊，这就秋天了。”在蓝蓝的大海边，谭松韵一袭大红色度假裙，美轮美奂，也格外的醒目。而长发飘飘大波浪的谭松韵多了一丝成熟的气质，相对短发更加的出众漂亮。谭松韵面向大海的侧颜杀真的太绝了，妆容精致，眉毛弯弯，睫毛翘翘，看起来氛围感满满。头戴大红色碎花头巾的谭松韵做着俏皮灵动的动作，眼睛睁得大大的，看起来温温柔柔又可可爱爱的。漫步在海边里的谭松韵背影看起来也格外的轻松自在，难掩怡然自得的美丽海景。谭松韵晒出的9宫格位居 C 位的对脸照，笑容明媚且超有感染力。娃娃脸的谭松韵真的太让人着迷了，也太让人羡慕了。年轻态满满，活得好饱满。谭松韵在海边留下了美美的背影，谭松韵锁骨处贴上了心形的花蕊以及黄色小花形状的花蕊，真的好有创意，也特别有个性，成为美照的一大亮点。谭松韵笑得真的好开心，状态好好，活力满满，松弛感满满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有网友同样在海边发现了徐凯的身影，当时徐凯还示意网友不要拍照，咱就是说徐凯谭松韵是不是一起去海边约会了呀？前不久由谭松韵和徐凯主演的新剧《你比星光美丽》在腾讯视频上线。这部现代都市剧自开播后便口碑两极化，有人称赞剧情新颖引人入胜，也有人啐骂老套情节看得想吐。到底这部剧是佳作还是烂片？让我们先简单回顾下剧情。剧中，谭松韵饰演季星，一位才华横溢却屡屡被歧视的 AI 工程师。他与大学校友富家公子韩婷由于一次小意外重逢，并渐渐被韩婷的善良和魅力所吸引。然而，韩婷身旁多年陪伴的助理曾迪却另有居心，处心积虑想取而代之。在工作和感情的双重压力下，季星会作何选择？这个剧情概括下来毫无新意可言，走的是标准的偶像剧路子。那么这部剧到底还有何亮点和槽点？让我们一一拆解。亮点1：谭松韵徐凯 CP 感十足。谭松韵与徐凯在剧中的 CP 感是无可挑剔的，两人从大学校友到后来的感情纠葛，情理之中，角色自然。如果不知情的话，你几乎无法猜测到他们之间的9岁年龄差。谭松韵本人演技干练，将季星这个内心坚韧、能干、独立的女性形象诠释得淋漓尽致。她不是传统意义的哭天抹泪女王，她不是传统意义的哭天抹泪女主，而是拥有独当一面的决心与能力。徐凯此役颇有突破，摆脱了以往的偶像剧固有形象，饰演的韩婷不仅气质儒雅，情商也极高。她以温暖细腻的方式化解与季星之间的代沟、矛盾与隔阂，赢得了季星的好感和爱慕。此役二人的互动令人耳目一新，算是偶像剧中比较难得的扎心 CP 了。可以说他俩的 CP 相当程度拯救了平庸的剧情。亮点2：原声台词获赞。谭松韵和徐凯在《你比星光美丽》使用的都是原声台词，没有经过配音，这在当下土味十足的国产剧中实属罕见。谭松韵此前在多部戏中展现了资深的老戏骨实力，此次又一次以原汁原味的发音获赞。他把大多数台词都演绎得情真意切，入木3分，没有半分夸张与做作，令人动容。相比以往，徐凯也算是原声首秀，戏份给了他很大舞台施展演技。他也把握了机会，通过用心的发音、语气语调变换，将韩婷这个有血有肉的人物展现得入木3分。相较于以前咬字不清晰的毛病，表现大有突破，符合他精英人物的定位。总的来说，主演们的原声表现为电视剧增添了难得的真实感与质感，是本剧的一大亮点。亮点3：剧情节奏流畅。即便剧情有些老套，但总体节奏掌控还算流畅，不至于像某些剧一样将大段冗余独白硬塞到剧情里，拖拉纯扯淡。本剧的矛盾冲突集中体现在职场和爱情两方面，鲜有太大遗漏和逻辑缺陷，保证了剧情的连贯性。从男女主角认识、倾心到主线插曲、女配的介入、发展新矛盾，再到故事的终极升华与恋情大白于天下，一气呵成，层层深入，并未因赶剧而大幅跳脱情节，这一点值得赞赏。然而亮点固然存在，槽点更是处处皆是，这需要我们引起足够重视。槽点1：老套剧情毫无新意。
最大的槽点非老旧剧情莫属。观剧之前，原以为能在这部现代职场剧中找到一些不一样的创意和亮点，哪知道当了剧荒救星的白月光，最后却给了我们一个老牌的偶像男女恋爱模板。从奋斗打拼独立女性的形象，到后来无谓的示弱和依赖，纪星这个角色的塑造着实有跌落幻灭的败笔。剧组如此不给力，令人扼腕叹息。女主被上级渣男性骚扰，逼退圈外，向往一份体面的工作，赚钱买房，好不容易脱单，结果前男友背叛了她。这一串老梗，哪一个没见过？整部剧最无聊的莫过于男配和女配角的那出狗血情节。我真心觉得诗诗演的曾迪一点都不美艳迷人，整张脸肿成那样，还不如省点戏份费用算了。槽点2，剧情中存在太多逻辑。作为一部现代化职场剧，《你比星光美丽》在细节部分出现了不少疏漏和逻辑，这些细节处理的粗糙和敷衍，既体现了剧组缺乏基本的职业操守，也在一定程度上主观拉低了整部剧的质量。比如公司的股东大会竟然会因为少数人缺席而取消召开，这在企业中简直是滑天下之大稽。生来富裕的富家公子竟然会问我需要赔偿你多少钱，这就有些不符人物性格了。纪星一个能维修医院系统的人物，未免太过全能。韩婷下飞机时还坐在头等舱里闲聊，这种细节与现实生活完全相悖。这些硬伤的存在，不只影响了观众的代入感，也让人对后期制作的严谨性和专业性打了个大大的问号。这种马虎的态度是非常不专业、不负责任的，对于一部想要行稳致远的剧来说是十分致命的缺陷。槽点3，演员演技生硬。除了剧情和细节方面的硬伤，本剧的演员阵容同样也存在着不小的问题。虽然谭松韵和徐凯算是2位不错的流量小花旦，但他们毕竟还是越试不深的小年轻，对演技的把控和掌控力不够到位。如果把谭松韵元气的表现归因于她演绎角色的专业性，那么徐凯对于韩婷这个富家公子的刻板印象也就不难理解啦。他还是那副颐指气使、高高在上的霸总做派，使用着同一个傲慢冷淡的表情和语气，看起来便缺乏立体性，无法给观众带来一种入木三分的代入感。此外，配角的生硬演技也是一大硬伤，无论是曾迪扭捏作态的诗诗，还是纪星同事桃花般直白的小眼神，全然做作到让人不适。总的来说，全体演员阵容给了观众一种拿人钱财与人消遣般的体验。演技如此生硬，实在是牵强附会到家了，这使得整部剧在很大程度上失去了感染力，也没能很好的塑造出鲜明有个性的人物形象。当然，亮点和槽点并存的情况在电视剧界也是常有的事。那么你比星光美丽大家是怎么看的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哦。